Ready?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艾玛，欢迎收看《电玩宅速配》。讲到目前最热门、最火红的连线游戏的话，那当然就是台湾劲舞的《英雄联盟》啦。毕竟呢，同时上线数十万人，可不是随随便便的游戏可以造就出来的成绩哦。而《英雄联盟》这么夯呢，他们连办比赛也非常大手笔哦。马上就来看看当天的现场盛况吧。由美国 Riot Games 公司开发，台湾劲舞代理营运，目前人气超夯的斗塔游戏《英雄联盟》日前在台美世贸二馆举办 Garena 超级联赛，聚集了亚洲台湾、新加坡、马来西亚、菲律宾、泰国和越南等六国精英强手，激烈争夺开幕赛。而优胜者将可参加今年十月在美国洛杉矶举办的世界大赛，争夺超过百万美元的超高额奖金。挟着目前英雄联盟的超高人气，让整个比赛会场被挤得水泄不通。玩家们透过活动场内的大荧幕观战，伴随专业赛评的实况解说，五部位战况的时而高潮迭起而不断惊呼连连。而在台湾玩家的支持下，台湾代表队台北暗杀星夺得冠军，也将代表台湾出国参加世界决赛。另外，开发英雄联盟的 Riot Games 公司高层也亲临现场，与台湾玩家相见欢。他们对台湾玩家的支持非常感谢，表示目前台湾玩 Riot Games 的人口就占了台湾总人口数的 5%， 这样惊人的成绩让他们非常感动，未来将持续推出更多优质的游戏，也请玩家继续给英雄联盟支持鼓励。台湾因为油电双涨的关系哦，搞得大家呢真是怨声连连，大大荷包缩水，没有钱哦，更别想说想要拥有一台法拉利来开开喽啊！别做白日梦了。但是如果你想要体验一下法拉利的快感的话，其实呢也可以到游戏《车魂法拉利》里面去体验，满足你们的欲望哦。车魂法拉利延续了车魂系列的玩法，能让玩家开着车尽情奔驰度假天堂。只不过玩家驾驭的车辆全部都是超梦幻的法拉利跑车，这款游戏得到法拉利车厂的授权，收录超过52台的真实法拉利跑车资料，而且允许8人连线对战，加上游戏中还有自己的车库、车队、联谊系统等等，简直是所有梦想都在游戏中成真，所以游戏推出后千万不要错过咯。会不会觉得社会非常的不公不义，没有天良呢？说真的呢，确实是如此，连在工作场合呢也是如此。哎，所以大家有没有想要伸张正义呢？如果想的话呢，也可以到乱世江湖的游戏中展现你们的正义感哦。而且呢，还有7大的活动好康大放送哦。马上呢，就跟着艾玛呢一起到游戏中呢去当个正义的江湖豪杰吧。由朝阳数位娱乐所代理，标榜首款实感战斗的武侠网页游戏《乱世江湖》即将展开封测不删档。在游戏中，玩家身处于平行时空的另一个世界，玩家为了替不公不义的江湖伸张正义而踏上寻找人生新篇章的旅程。《乱世江湖》除了在 3D 人物模组表现优秀之外，在战斗上更突破性的首创实感战斗，摆脱网页游戏的单调模式，加上游戏强调无商城规划，更是最自由公平的游戏环境，媲美大型 MMORPG 的游戏乐趣。而为了庆祝乱世江湖封测，也特别规划7大好康活动迎接玩家，总计发送达百万好礼，玩家们千万不要错过咯。想当个来无影去无踪的杀手吗？在神不知鬼不觉的情况下呢，干掉一个超不爽的人的话，应该是非常痛快一件事情哦。可是呢，大家要想清楚哦，因为杀人可是犯法的，会被抓去关的哦。但是呢，在游戏中呢，杀人可就不犯法，而且也不会被抓去关咯。像这款游戏《刺客任务赦免》呢，就是要让大家展现一下最精湛的暗杀技巧，而且里面的气氛呢，会媲美好莱坞的电影哦。所以喜欢动作游戏的玩家呢，可别错过这次的游戏咯。喜欢谍报类型暗杀游戏的玩家，应该都玩过《刺客任务》系列吧？这个以杀手 47 为主角的动作游戏，
前几年还改编成好莱坞电影，可见游戏受欢迎的程度。现在游戏最新作《刺客任务：赦免》也将在今年推出。游戏中，玩家将化身为光头杀手 Agent 47。这个西装笔挺的刺客，因为遭受伙伴的背叛，卷入了一连串的阴谋之中，为了复仇而展开冒险战斗。而就最新公布游戏实际操纵影片，可以看出游戏惊人的进化。本作使用全新 3D 引擎，不但画面表现更加突出，而且电脑 AI 表现更加聪明。在游戏中，玩家可以利用各种方式来暗杀敌人，不管是用刀子从背后突袭，还是用拳打脚踢、用枪暗杀等等，反正在神不知鬼不觉的情况之下，想办法干掉敌人就是玩家的目的。而游戏影片不但展示紧张刺激的警匪攻防战，甚至玩家还能抢夺敌人的衣服，变装潜入敌人巢穴进行暗杀，紧张刺激的过程不输给好莱坞电影。另外，游戏也会发售豪华版，将会附赠特制游戏资料画册、特制影音光碟、武器下载序号等等。喜欢这款游戏的玩家，不妨注意一下喽。说到足球游戏呢，不得不提的就是 Konami 公司所推出的15年历史的世界足球竞赛啊。这次的新作品当中，会让玩家们体验到最真实的自由操控感，以及最真实的画面哦。所以呢，现在赶快到游戏中一起来踢足球吧。Konami 公司日前宣布，他们大受好评的足球系列游戏将要推出最新作品《世界足球竞赛2013》，预计在今年秋天发售。几乎横跨现今所有的游戏平台，只独缺 PlayStation Vita 以及 Wii U。 这一次的世界足球竞赛2013强调要让玩家回到系列初期的感动，所以公布三大关键要素，让游戏的内容更加丰富，人物的操作更加自由，包括了在球场上的全面控制系统，让每位球员特色更加鲜明的球员 ID 系统，以及让电脑 AI 更加进化。毕竟人类操作的主动式 AI 系统，有了这些功能的加持，想必可以体验具有真实感的世界足球竞赛2013哦。